吃什么？快说！别研究了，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啦。看你什么都不懂的样子，本店特色至尊享受如何？嘿嘿，专业级清洁，包你满意。我还是选这个吧。下一位。养狗千日，用在一时，在家轻轻松松拍大片。话不多说，我们一起看成品。来，喝凉茶。哎，什么哎？凉茶清热解毒，赶紧给我喝。莫卡，我们一人一半，怎么样？画得好。丝毫不差，绝对一人一半。我是一个傻子。当你在家入睡时，当你在学校入睡时，这样，再这样，然后再这样，接着再这样，哦，就是这样子了。闺蜜进化时，刚认识的闺蜜。那谁跟那谁那啥呀？就那谁。2年闺蜜。那谁跟那谁那啥呀？10年闺蜜。真的。
好，这你都不知道。世界孤立我，任它奚落，我只保持我的。